桃园市中立区乔山 Adventure 3跑步机马达异音排除全机保养，加装散热风扇，全机内外吸尘清洁、润滑保养。加装散热风扇，保护回路。陶板加吸油润滑。启动测试，负载测试。请关注江师傅的日常完工，谢谢收看。